再说一次，咳嗽不用罗汉果，记好一个小药片，止咳又化痰，因为省事儿啊，价格还实在，药店不推荐。刷到的朋友请先收藏好。咳嗽再也不用中药西药买一堆，浪费钱不说，还容易耽误病情。其实咳嗽反复啊，关键是找对根源。如果你出现喉咙干痒、咳嗽痰多，或者遇到冷空气、季节变化、流感就咳个不停、喘不上气，那经过辩证后啊，就可以试试像姜胆这类能兼顾咳嗽、咳痰、咳喘的中成药。它能祛风化痰、止咳平喘，从着凉感冒、流感引起的咳嗽咳痰，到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引起的顽固性咳嗽、咳喘等问题，都能对症调理。记住了吗？